忏悔之力，忏悔之功德。如此一心专注，不掺杂永述之语，一次性的念诵108遍百字明，这往昔所造的一切罪障及世界必定全部得以清净。这是上师金刚萨埵清苦语诺的无故忏悔事序中，无故忏悔序中说，百字明是一切善事的智慧精华，能够净除所有的世界与分别念的罪障，成为一切忏悔之王。若一次性念诵108遍，可除布一切所示之戒，将从三恶趣中获得解脱。任何一个修行者，如果能发誓念诵，不但此人今生会比三世诸佛视为圣妙长子而加以救护，而且死后也无疑将成为诸佛之长子。此外，进入密宗金刚乘之门后，无论失毁了根本誓言还是知分誓言，如果每天观修金刚萨埵并念诵21遍百字明，则成为加持堕罪及堕罪所产生的异熟果，不会越来越增长。如果念诵10万遍百字明，则可彻底清净一切堕罪。所以我们至少一天念诵21次是非常重要，对吧？至少。张眼藏须云：妙观百岭业之上，上师金刚萨埵尊，依照百字明仪轨，倘若念诵21，即将加持堕罪故，是即无复得增长。诸成就者，什么？所宣说，但是很是清净当修持，很是清净当修持。倘若以诵10万遍，必将清净诸罪障。所以这几句就可以知道，就是我们修持百字明的重要性，而且是这里面也是有说21遍、100遍、1000遍、1万遍、10万遍这样的，对不对？对。当今时代，于此藏地，上是僧人乃至在家男女，无有一人未曾受过灌顶。受过灌顶，所有无有未入密宗门之人啊，这个很重要啊。这个宝珠仁波切说的当今时代嘛，对不对？对。是藏地嘛，对不对？对。但是现在我们要知道，我们都一样啊，不光是藏地，只要是藏传佛教的这个圈子里面的所有的弟子都是一样，都已经进入了密宗之门。都受过灌顶，对不对？对。无论是在哪里受过什么样子的本尊的灌顶，都一样的，都已经是进入密宗之门。去入密城之后，如果不守誓言，则必定堕地狱。若守誓言者，可获得圆满佛果。除此2者以外，无有其他去处。这个很重要啊。这个呢，就是在真正的就佛经里面所讲的，很多的序部里面所讲的。今天宝珠仁波切在这本里面所讲的，也并不是宝珠仁波切他自己想出来的。那么本身普贤上师言教原本都是按照他的上师的这个
言语而写下来的。但是呢，就是有这些他的上师所讲的法也好，巴遮仁波切所写的法也，都是依据佛经跟序部而真正的就是一个一个的，就是有根据性的写下来的。而且我们都知道，进入密宗之门的人只有一个去处，这个我们经常都有说嘛，他就是好，我们接着念啊，犹如将10具竹筒中一般，譬如竹筒里的蛇，除上去或下去之外，别无去处。那这个我们知道啊，这个很清楚，不用特别解释啊。功德经云，功德梵云，入密师父之去处，恶去佛外无3处。对于分类细致、种类众多的密宗三昧业界是极难守护的，因此阿底峡尊者说，如密城时接连不断的出现过失，既然尊者尚且如此，那么如今我们这些对治理佛洛上师正念无有正知，不了解堕罪种类之人所犯的堕罪数量，必将犹如降雨一般众多。因此我们应当立下誓言，随时随地念修金刚萨埵，对治这些堕罪。所以这里我们一定要知道，我们就是其中在一样的，就是每天都是有不断的，就是不知不觉的情况下，也是会怎么说呢，犯罪的，对不对？怎么说呢？犯戒。不小心犯戒的这个弥漫。但是我们怎么办呢？必须得我们要知道我们一直都是在犯戒，所以我们就是要怎么说呢？立下誓言，就是要随时随地都是要想起来的时候要念诵金刚萨埵的法，要做忏悔。智慧至少每天不间断念诵21遍百字明，极为重要。所以我们每次都灌顶的时候，就是一定要，就是我们灌顶的最主要的功课，就是一定要念诵21次金刚萨埵的百字明，对不对？对。这是最小的功课。那这个呢，就是曾经也说过很多次，那就是大家呢，应该也有一直应该有在做吧，就这样。如果是没有的情况下，接下来呢，就是就不能忘记。因为我们至少呢，就是过去做过很多灌顶的功德，加上呢，就是这一次我们就是有学习这个金刚萨埵仪轨的这样的一个功德，那就相当就是波遮仁波切已经给我们一个这么好的、这么殊胜的因缘可以学习，那也是金刚萨埵佛的这个为一切众生的发心的一个誓愿，我们也已经感受到那么就在接下来我们就不能怎么说呢？那个不管嘛，对不对？对。这样的就是我们就相当于是现在可以说不能辜负波遮仁波切的心愿嘛，对不对？对。自本作来